引流化价。引就是如何把人引进来，留就是做留存，化就是转化，价就是升单。而且中间有一点核心，就是每一步要留痕，留痕是数字化的核心。我们后面会把 Create 的软件如何帮助出海户做一个专题的一个解释。我们3个地方是核心，第一就是培训，第二就是流量怎么打，第3其实在于我们的 Create 或者是我们的未来教的交互大师这个产品如何帮助中小企业出海。这里是我们整体提供给中小企业的一些价值所在。但是中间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核心是在于这些客户怎么来。客户来法无非有2种，一种打法其实就是建独自的 IP 获客引流流程。这套打法我们依然会准备几件事情，第一个还是1块钱的跨境知识，甚至于免费的跨境 SOP 流程，同时在里面做价值主张。所谓价值主张是在于到底我们能帮你哪些东西。第二，进来之后依然同样的打法，私域里面去做转化，它无非导的目的有2个。一个其实就是 Create 直接购买，因为他发现确实对他有帮助。第二其实就是导到线下培训课，在培训课上面再去做你的病的投放怎么做啊。第3就是在于流量来法，一个是你的这种 IP 法吧，就是通过你的出海的短视频，让大家认为你是个很有价值的 IP， 然后引来的流进去之后做转化。我已经把我刚才的所讲整理成一份资料，有需要的话请点击我头像私信我领取。